最先受不了的是年纪较小的儿子，虽然盖着被子，但浑身早已凉透。قامت حاله يكيكا妻子将海豹油全部调开，暖和了之后便可以起床穿衣服。由于没有食物，老布不得不从雪屋里钻出来。捕捉海豹已经基本没了希望，但冰下的食物也可以暂时填饱肚子。老布用骨头切开厚重的积雪，积雪下面便是冰层。随后用骨头做的冰锥凿击冰面，没有趁手的铁器，想要击穿冰面也绝非易事。这个过程非常考验老布的耐心。经过近1小时的努力，已经凿了近2米的深度。为了一口吃的，他真的是竭尽所能。随后又用锥子不断的敲击。